今天开始，我们讲一本2024年10月1号刚刚出版的新书，马尔科姆·格拉德威尔的《引爆点的报复》，副标题是超故事、超级传播者与社会工程的兴起。格拉德威尔，我们专栏实在是太熟悉的。作为一个科学作家，我一直试图把社会科学的研究成果变成畅销书。我敬格拉德威尔为这个行业的祖师爷。格拉德威尔喜欢用小说的手法写真实的故事，但他的目的不是给你讲故事，而是给你讲道理，而且是社会科学的新道理。他特别擅长把一个学术观点包装一番，让它在老百姓中流行。比如像10000小时定律、引爆点、默认信任理论，这些说法就都出自格拉德威尔的书。我们专栏多次引用过格拉德威尔，还专门讲过他的《与陌生人交谈》一书。这本《引爆点的报复》是格拉德威尔2000年出版的《引爆点》那本书的续作，那是他个人第一本书，一问世就成了畅销书不说，而且还成了可能是被引用次数最多的一本社科书。我们现在经常说什么什么东西引爆了流行，有什么幕后推手，那是因为我们已经习惯了互联网时代，而在2000年那个时候，格拉德威尔选择这个话题绝对是独树一帜，连美国总统克林顿都提到过那本书。现在20多年过去了，咱们且看格拉德威尔对这个旧话题有什么新说法。引爆点 tipping point 这个词本来是个学术术语，出自复杂性理论，正规的翻译叫临界点，我们专栏刚刚讲过，是当初中文版为了更通俗易懂才翻译成了引爆点。不管叫什么，它的意思都是系统过了这个点就突然发生了巨变，比如说一个之前默默无闻的东西变成了流行时尚。那是怎么发生的呢？格拉德威尔在引爆点中提出的最重要力量是关键人物。他说，流行都是由关键人物引爆的，因为关键人物是社交网络中的枢纽。你可能听说过6度分隔理论，意思是世界上任何2个人都能用6个人连接起来。这种连接之所以能建立起来，就是因为其中有枢纽人物。比如说我认识罗振宇，罗振宇认识中央电视台台长，台长认识总理，总理认识拜登。那么如果你认识我，你跟拜登之间就只隔着4个人。如果你有事儿找拜登帮忙，我也许可以帮你给罗振宇传个纸条，而你距离拜登的某个保镖的某个亲戚，一个普通美国人之间就只隔着6个人。这个链条之所以能这么短，不是因为我，也不是因为拜登的保镖，而是因为拜登是他认识的人多。那么格拉德威尔说，要想引爆流行，就得让这种关键人物起作用。这很符合直觉，但很快就受到了质疑。比如2011年，宾夕法尼亚大学教授邓肯·瓦茨在《反常识》那本书中讲了一系列的实验，就证明很多流行并不是关键人物推动的。的确，有时候大 V 转发一个短视频就火了，但是瓦茨发现大 V 的能力很不稳定，下次他再转发别的视频就没火，反倒是有些内容跟大 V 没关系也火了。比如前段时间一个幼儿园女教师教小孩唱哇呀哇，莫名其妙就火了。你说幕后推手在哪里呢？现实是有些流行纯属运气，水平差不多的几位歌手，谁在初期收到的流量稍微大一点，就会借着正反馈效应脱颖而出，没有别的道理可讲。又或者老百姓就是会莫名其妙喜欢上一个什么东西。真实世界肯定不是像赫拉利担心的那样，谁弄个什么算法就能操纵民意。而格拉德威尔显然不喜欢这个运气说。这大概就是为什么他这本新书叫《引爆点的报复》。报复这个词在英文中不只是复仇的意思，也可以泛指一次反击和一个力量的回归，还可以代表一个思想或者概念获得了新的生命力。以前有本通俗数学书叫《阿基米德的报复》，就是取后面这个意思。引爆点能回来报复，是因为格拉德威尔在这20多年间又有了新的认识。他坚持了关键人物理论，但这一次更关注事件背后深层的原因。就好像对一个犯罪行为进行法证调查一样，你要了解罪犯，理解他犯罪的原因，把前因后果都搞清楚。也就是说，格拉德威尔相信引爆点是有原因的。对此，我觉得可以这么想，小事儿可以由偶然因素决定，但是对社会影响大的事儿，可能就不是那么偶然。你说办一个公司年会，请歌手唱个歌，那也许 A 也行 ，B 也行，不管他俩后来谁火了，都既不会影响历史进程，也不能说明你们公司如何。格拉德威尔可能更关心的是那些产生重大社会影响，并且能说明问题的流行趋势。
这样的问题以前的学者很难解答，因为你不可能去全程跟踪一场流行。现在的好处是有数据，社会科学已经变成了非常量化的学问，这就使得一些隐藏的规律得以显现，而那些规律往往令人意想不到。我们先看一个关于抢银行的故事。抢银行在中国极为罕见，但是在美国的犯罪界，这个项目拥有最崇高的地位。你看那些电影都把抢银行拍出了美学。格拉德威尔一说，我才知道抢银行案件不是随机的、平稳的发生的，它有自身的潮流。二战之后，可能因为安保措施加强，抢银行在美国很少发生，甚至有人认为已经变得不合时宜。但是从1970年开始，大约因为银行网点越开越多，小支行没有那么严的安保，抢银行又成了潮流。你不需要做太多的准备，直接拿把枪走进银行要钱就好，然后拿上钱就走。收获一般不会很大，毕竟小支行没有那么多的现金。美国警察的办案效率也真是不行，而且银行职员也真犯不上跟他们拼命。所以对劫匪来说，这是个值得做的事儿。等做得多了，劫匪们才瞄上大行。有一次，一个叫做西山大盗的2人团伙从富国银行一下子抢走43.7万美元，把别人都羡慕坏了。如果你仔细分析这些案件，会发现一些明显的规律。一个规律是，很多案子都是惯犯做的。富国银行是西山大盗的第5次作案，有个叫洋基大盗的哥们儿一个人就抢了72次，还有个卡斯帕加 C 狗的卡通2人组合，总共抢了175次。尤其是后面这个组合，2人把抢银行给商业化了。卡斯帕领悟到这个业务最大的危险在于进到银行里面抢，于是他们就专门雇人做这一步。有的是街头青年，有的甚至是14、15岁的中学生，利用午休时间，在他们的安排之下进入银行，把钱抢出来。卡斯帕会事先准备一辆偷来的车，有时候还是校车或者邮政车，把孩子们接走，到一个安全的地方，给分点钱就可以回去上课了。第二个规律是，这是一场病毒式的传播，是最初有人抢银行成功，才启发了洋基大盗去系统性的抢银行。洋基大盗的事迹激励了西山大盗，然后卡斯帕2人组又把西山大盗的经验发扬光大，然后他们又成了后来者的偶像。这完全符合格拉德威尔的关键人物理论，总是一小撮人在搞事。事实上，警察终于抓捕了卡斯帕2人组之后，洛杉矶市的抢劫案数量当年就下降了 30%。但是这里还有第3个规律，那就是抢银行只在洛杉矶这个地方特别流行。纽约也有个很著名的抢银行者，号称职业生涯总共抢了2000万美元，出狱后又是出版回忆录又是被拍电影，但纽约偏偏就没人模仿他。美国银行抢劫案的高峰期是1991年，那一年1/4的案子发生在洛杉矶。看来引爆流行不光要有关键人物，还需要关键地区。我们再举一个例子，医保欺诈。你知道美国有 Medicare， 也就是美国的医疗保险，由联邦政府负责，为所有65岁以上老年人提供几乎免费的医疗，包括免费的住院和护理。这是很好的福利，但也是一项庞大的支出，每年花费超过9000亿美元。而且这不是市场经济，既然患者不用花自己的钱，那就不在乎花费多少，而医院赚的钱则是实实在在的，这就难免会出现过度花钱、小病大治的情况。你可能会想，既然是政府提供的医保，是否必须在公立医院或者严格审核的医院里使用呢？也不是。为了方便老百姓，你要想开一家能用 Medicare 的医院，可以说相当容易，只要符合一些基本条件就可以取得资格。这是一个基于信任的系统。如果社会风气良好，大家都方便。但美国的社会风气并不是那么良好，因为每年9000亿美元的医保支出中，大约有1000亿是被人骗走的。不过也不是所有地方都在骗钱，最严重的医保欺诈发生在佛罗里达州的迈阿密。迈阿密的医保欺诈是什么境界呢？你可以开一家专门骗保的医院，你甚至不用自己设计，有承包商专业给你建一个医院大楼，里面有若干个房间，挂着医学海报，摆着几台电脑、电话和打印机，但是没有任何真正的医疗设施。那些电脑电话连线都不用接，你可以让人到街头寻觅老人，说您老人家愿不愿意去我们医院看病啊？我们给您点钱。Medicare 的规定是，只要病人在正规医院住院3天，就可以去社区医院享受100天的护理，所有费用都由医保支付。
所以你可以跟护理医院合作，提供一条龙服务，也就是病人住3天医院，再去社区医院住100天，出院的时候医保给提供轮椅，回家过一段时间再回医院，开启下一个循环。顺便说一句，那个轮椅在美国其他州的费用是200-300美元，在迈阿密则是1200美元。如果美国各地都这么搞，医保早就破产了。那你说迈阿密怎么就敢这么干？难道当地没人管吗？没错，迈阿密有自己独特的社会文化，这起源于1980年那一年中发生的3件事。第一，美国的毒品网络从以大麻为主，转向了以来自拉丁美洲的海洛因为主，大批毒贩在迈阿密洗钱，严重腐蚀了当地的司法系统。第二，由于白人警察枪杀了一名黑人，迈阿密爆发了一场大规模的种族骚乱，导致大批白人逃离这座城市。第三，卡斯特罗开放了古巴边境，无数古巴移民涌入迈阿密。迈阿密从一个默默无闻的小镇突然繁荣起来，变成了大都市，但也成了洗钱、腐败和诈骗的温床。我们一般把这种地区特色叫做文化或者社会规范，但格拉德威尔用了一个非常特殊的词，叫 overstory， 意思是森林里树木顶层的树冠，在这里也可以理解成双关语，表示超故事。顶层树冠决定了森林下层的光线、温度和湿度，从而塑造了地面生态。超故事是比文化和社会规范更隐蔽的社会环境，能不动声色地影响人的行为。每个地方有自己独特的超故事，这就是为什么有那么大的区域间差异。关于这个话题，咱们下一讲继续。